Hello， 大家早上好，欢迎大家来到992星星手燃爆星星就在这里，我是本次的接档主播小彩旗，我是一个古典舞主播哈。然后下面一支好看的古典舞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喜欢。
小哥哥送的礼物三条支线。欢迎大家来到九九二星星秀燃爆星星秀，在这里我是本次的精良主播，我叫小彩旗。大家喜欢主播的，喜欢5.5的哥哥们可以点点关注哈，大家给1麦2麦点点关注，三条支线，谢谢大家礼物，谢谢。大家喜欢小彩旗可以1麦2麦点点关注，本频道长期招场控，有意者联系咱们麦序上的黄马哥哥哈。大家手中的花花不要吝啬哈，手中的花花点一点，然后那个爱心点一点哈，三条谢谢。不是，你一直在那笑啥呢？我很不明白。主播好漂亮，谢谢夸奖。主播漂亮就点点关注吧哈，一会儿主播带你们回家哈，点关注不迷路，主播带你们回家住哈。一会儿我带你们回家好不好？好了，下面再一首好看的舞蹈送给你们。大家没有点关注的宝宝们点点关注哈，大家没有点关注的给1麦2麦点点关注，然后最后一波小广告，欢迎大家来到992星星秀，燃爆星星就在这里，我是本次的接档主播小彩旗哈，本频道长期找场控，有意者联系咱们麦序上的黄马哥哥哈，没有点关注的点点关注，谢谢哥哥送来的礼物哈，感谢。好了，下面给你们唱首歌好不好？
跳不动了。好了，牵手李宇春的《和你一样》吧。好的呀，上午好，欢迎大家来到这儿唱雨花石。我唱不了雨花石啊，我的声音太低了，雨花石太高了，实在太高了。好了，一首好听的《和你一样》送给你们，大家喜欢主播的点点关注。是在最需要的时候轻轻拍着我肩膀，是在最快乐的时候愿意和我分享。日子那么长，我在想借着你唇角让我感到充满力量。谁能忘记过去一路走来陪你受的伤，谁能预料未来漫漫。你们听不到伴奏吗？可是我这边有伴奏啊，你们听得见伴奏吗？就是没有，是吗？那是我的话筒坏了吗？可是我这里真的有伴奏哎。没有伴奏，有伴奏，有。那到底是卡谁卡了？是我卡了吗？调音台看一下，真的有伴奏呢。那行了，那就不唱了吧，反正有伴奏是吧？真没有伴奏是吧？那我跳舞你们听得见伴奏吗？啊，现在有了是吧？啊，现在可以了是吧？啊，哟，我的天哪！不好意思哈，不好意思哈，不好意思哈。好了好了，最后我就不唱了，我们跟大家唠唠嗑好了。好了，欢迎大家来到九九啊星星秀。不是，欢迎大家来到九九啊星星秀，燃爆星星就在这里。我是本次的尖端主播小彩旗。不好意思，刚刚有一个小小的插曲哈，然后大家喜欢小彩旗可以点点关注哈，5122点点关注。本频道长期交场控，有意者联系咱们麦序上的黄马小哥哥。三条，谢谢送的礼物哈，三条谢谢三条，欢迎家。你是不是酷狗声音小？也不是啊，但是就是有点，大家手中的花花不要吝啬哈，手中的花花送一送，然后爱心点一点，三个谢谢。大家不要走开，九九二，下面好歌好舞精彩不断，下面由我们的若凡带来性感热舞哈，大家不要走开，九九二。这是最火的一支那个什么俄舞是吧？最近大家不再流行跳俄舞是吧？大家不要走开，15分钟还是我哈，给你没有唱好的歌给你们重新唱，没有跳好的舞继续给你们重新跳哈。谢谢送的花花，感谢三条。喜欢主播记得点关注啦，没有时间啦，最后的几秒时间点关注，点关注不迷路。三条，谢谢。